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台北市政府推广跨域观光旅游，整合北市及邻近都市的热门景点场馆、多元交通工具及商圈购物优惠，推出了北北基好玩卡，八月全面升级，还把范围扩大到桃园。迎接暑假出游热潮，台北市观光局携手新北、桃园、基隆跨域合作推观光旅游，邀请国内外旅客来北台湾创造夏日美好回忆。民国106年起，北市推出北北基好玩卡旅游票券，整合台北市、新北市及基隆市热门景点场馆、交通及商圈购物优惠大礼包。近期更是加入桃园，让跨县市旅游更热络。那大家常常夏天都觉得说，我就是要去好山好水的地方，可是却不知道，其实台北就北台湾就有好山好水哦。所以我们今天其实是来放送我们的好山好水。其实这样的一个合作，从106年北北基就有一个好玩卡，那现在大家知道7月1号以后又有北北基桃的都会通。也就是说，在交通上面，这四个县市，你等于是一票到底，就可以畅行无阻。那在这个106年，台北市政府、跟新北市政府、跟基隆市政府的北北基好玩卡，其实到现在已经卖了将近160万套。那在今年呢，景点也扩增了，从18个景点到22个景点，甚至。我们的大礼包，像每一个县市都有大礼包。台北市政府就是大勇猫哦，大家都知道大勇猫呢是哪里？大稻埕、永康商圈还有猫缆，所以最近大家都知道我们有一个猫乐动，猫动乐的券，一日票99块，猫缆跟动物园也卖得非常好。一个观光绝对不是单玩一个点哦，它一定是一个区域观光。那所以呢，我们在想说，这个观光客从这个桃园机场一下来之后，透过我们的桃园市政府有这个完善的这个机场，那一路我们这个到了我们这个台北、新北还有基隆，那其实它是一个区域带的这个旅游地带哈。那除了这种台北市刚才讲了非常多的，他们现在目前在推的活动之外呢。那其实我们新北也推了蛮多的这个活动哦，包含我们紧接要下来的，就是我们这个暌违3年哦，已经停办3年的这个国际共寮国际海洋音乐季哦，即将在8月初开始。那紧接着呢，在下3个礼拜哦，也是8月哈，那我们有这个河海音乐季，那在这个淡水的渔人码头，还有我们的这个新北大都会公园，那整个独立乐团、独立音乐哈会带进来。那其实不止这些音乐的响宴之外了哈，那其实我们在整个这个新北其实有非常多的海岸观光线，还有山哦。那海岸大概有145公里哦，那山有大概80%是浅山哦，所以在山海的资源是非常多的哦，包含我们的这个整个北海岸里面哦，我们有这个闻名的深澳铁道自行车哦，那从我们的暑假7月1号到8月底。这个有新，这个我们的新院七夕啊，那在办，所以都会欢迎大家来这个我们的深澳铁道自行车来走哈。都会提供除了现在今天在现场，我们桃园馆、新北馆以及我们台北馆给大家的优惠之外呢，以后唱完基北北桃还有新的优惠哦，现在都在努力当中。那包含这个我们新北特有的这个金春山海线的这些品牌呢，桃园也都不会落人后，努力的加入。刚刚有说的这个台北的好玩卡呢，桃园一样不会落人后，努力的加入。更重要的是呢，今年在8月11号到10月15号的时候呢，延续整个夏日的风情跟夏日的活动，我们桃园呢有推出这个世界客家博览会。有相关多的这个绝无仅有的这些客家风情跟文化让大家体验，而且大家应该都明白哦，在海边哦，现在唯一有留下来我们传统客家捕鱼
的这些文化以及方式的体验的，只有在桃园，在我们的新屋地区哦，在我们的石户，我们的那个博物馆里面有哦。那除此之外哈，可能要到比较远的澎湖，可能才可以看到这个石户哦。那如果您想要在夏天来体验这样子的传统的勘钩、传统的海客文化，桃园绝对是首选哦。更重要的是，基北北桃联合起来的密度哦，在非常炎热的夏天，我们也有非常多提供免费吹冷气的场馆了哈。所以说，也有非常多这些免费的场馆，在桃园我们客家世界客家博览会举办期间，有我们的世界馆、台湾馆，还有非常多的这些客家的这些副展馆，都可以进去让你看到非常多的文化展场，又能够体会现场哦。那包含我们传统客家文化里面非常重要的我们书法艺术哦，在我们的恒山书法馆里面哦，也可以去体会。西龙在今年也推出一系列的夏季活动，那我们在7月22号就开始启动，包含我们有一个全国性的街舞大赛，那以及我们系列的海洋活动潮境海湾节。潮境海湾节的部分包含市集音乐会，还有我们最知名的索管祭哦。除了搭船搭飞机到外岛以外，最方便的选项就是到我们基隆来体验这个索管祭的活动。那除了这些活动之外，就是为了未来我们也会持续跟台北、新北还有桃园在延商更多优惠的一些活动哦。那也欢迎各位朋友可以拿着北北基桃好玩卡一起来畅游我们好山、好水、好海洋。台北的大稻埕夏日节仍持续热闹进行，烟火秀璀璨河岸，还有专属游船行程。另外，像是公馆自来水园区、大家河滨公园都推出戏水行程，各区因应夏日都有特色活动，欢迎民众来享游夏日。记者温俊台北报道。在电影来看，陈星在东兴洋行展示水母世界的一群专业人士设厂成立了海洋空间，繁殖多达18种以上的水母，相当可爱疗愈。除了提供民众免费参观认识海中生物外，也希望借此带动台南安平的观光。一到海洋空间，随着光线色彩变化，就像走入海底世界一般。其实这种变化也是希望让生物色泽更加鲜艳。该空间今年2月正式在安平建厂以后，就提供民众免费参观。业者以珊瑚繁殖起家，有讨喜的小丑鱼，有新奇的海马等等，都吸引民众目光。其中在水底，有人说像芒果干的竟然是狗杀的蛋，给大家开眼界也长知识。说到大开眼界，原本水母的种类就是多到数不清，包括网络走红外形像荷包蛋的水母这儿都有，以及各种不是单纯透明而是本身就有颜色的，多看可以疗愈心情，真的可以放松。而且民众若想要饲养，也有专业评估。那如果说民众一般想要带回家饲养的话，先要看一居家的环境会不会过热，如果过热的话，是不是要搭配冷水机哦。那如果是养珊瑚类的，可能需要搭配蛋白机，对，我们都有配套措施，那可以供民众去选择。海洋空间自开放参观以后，每一天都至少有80-90位，已经超乎预期，特别是小朋友更是看得入迷。我们今天有看到各式各样的鱼，还有水母，还有海马，然后觉得很特别，然后很想要再次来到这里再看鱼。海洋空间寓教于乐的效果，让业者有一步一步扩厂的想法，也借此带动安平观光旅游。在安平这边成立这种海洋生物的这个推广，就是希望说大家多认识一下这些海洋生物，它不单单是在海洋馆可以看，其实是可以带进一般家庭里面的，然后也是希望促进地方的观光啦。哎呀，有机会都可以来看看，我们这里是全免费的。占地200坪的空间，有全台品种最多、数量最多的海洋生物，也欢迎您一起来亲近。记者郭恩吉台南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高捷公司推出了全台首辆超萌猫猫虫咖波轻轨彩绘列车，再加上抢先亮相的3座超大型的气球装置，为高雄增添了许多亮点。就咖来高雄，超可爱的蜜柑汁
长与猫猫虫咖波相见欢，两个超高人气角色一起现身高捷车站，让粉丝们好开心，纷纷前来追星。这次高雄捷运的蜜柑站长呢，邀请猫猫从喀坡来到高雄，然后我们一起揪咖来高雄一起游玩，就是希望说呢，所有的小朋友在暑假的这个时候呢，可以来踊跃的在高雄呢进行各式各样的活动。高捷公司推出全台首辆超萌猫猫从喀坡轻轨彩绘列车，从7月15日到10月10日，载着蜜柑和肉肉在高雄路上啪啪照。就是有希望说，哎，可以鼓励大家在暑假的时候呢，大家都可以来搭这个很可爱的轻轨彩绘列车，带着我们所有的像是蜜柑站长还有他的所有的好朋友呢，一起游高雄。活动除了在美丽岛站有主题车站之外，并在美丽岛站、凯旋站设置超吸金打卡点，并推出多项周边商品。那这个活动呢，还搭配了一些限量的商品，然后有分不同的场次，有一些不同的商品的推出。那这个活动的话呢，会是到明年的2月29号，也欢迎大家可以把握时间到美丽岛站来进行参观选购。一只，两只，三只。暑假期间，高市府夏日最强企划海洋派对高雄联盟活动登场，三座超大型气球装置都已经出来跟大家见面。深受大家喜欢的深海小动物胖鲨鱼彩西米，还有一身蓝色与大海相辉映的猫猫虫咖波，还有呢深受大家喜爱的也是喜欢深海生物的蜜柑站长，同时在美丽的高雄亚湾呈现。这次角色装置同时考虑到与建筑地标做结合，让我们的原创角色还有城市空间激荡出美丽的火花，也欢迎我们全国朋友到高雄度过美好的夏日时光。包括我们有彩绘列车，大家可以搭轻轨的彩绘列车，然后我们呢可以一起坐到 C11 真爱码头站，我们来看蜜柑站长的这个大气球，我们在海洋派对里面有很可爱的大气球，当然喀坡也有这样子的一个气球，那我们就是可以欢迎大家呢都搭乘轻轨彩绘列车到现场一起来同游。如今蜜柑站长以及猫猫虫喀波的彩绘列车也正式上路后，再度增添话题，势必为高雄带来更大的观光亮点。记者苏焕君、庄淑婷高雄报道。桃园市府耗时3年，耗资4.5亿元建设占地共16.6公顷的大南森林公园正式全面开园启用了。不仅保留原本的营区地景，还增加了文化教育场馆与在地的社区活动中心，打造当地成为永续发展都会的森林公园。在9天民俗记忆团磅礴鼓声中，大南森林公园正式在20号全面开园启用。公园由桃园市府费时3年，耗资4.5亿元建设，占地共16.6公顷，保留原有丰富的人文地景和自然生态，兼顾保水、防洪、减灾功能，打造永续发展的都会型森林公园。而桃园市长钟善政称赞公园是8德之肺，期盼未来大南森林公园能发挥临近捷运站和国道的交通区位，以及大南保一都市计划整合周围地区的优势，成为桃园新亮点公园。这块公园的土地超过16公顷，是桃园少见又少见非常大的一块地，而且生态非常的优质丰富。我们非常珍惜这一块地的生态，所以在开发的时候历尽所有的这些技术跟辛苦哈，来保存这些生态的特色。这一块我可以说它是八德之肺，会让我们附近的这些社区空气非常的好。另外我们也同时已经启动了我们附近都市的重新规划，过几年后这边会有不一样的面貌，大南森林公园以后会是桃园最亮眼的地方。且身为保育总队大南营区的大南森林公园，由于在兵营撤离后闲置多年，意外成为都会区中的动植物庇护所，拥有许多珍稀蝶鸟和林象，因此公园设计了生态水池、保留树林、架高栈道等设施，并在晚上6点到早上5点这段期间关闭中断的生态园区，
让在地的动植物能有喘息休养的时间，希望借此保留公园内部的生物多样性，也提供民众亲近自然的休闲教育环境。而负责整体工程建设的桃园市府公务局也介绍了公园丰富的生态资源，有原留有5000多棵的一个原生树种的树，然后呢也有我们生态水池，水台里面呢的水来自我们百年大郡的水源哦，里面还有我们很多的原生物种，包含鱼类、龟类等等的部分。那我们本季的 VIP 是我们的五色鸟，然后园区的超级明星就是我们的黄鹂鸟。除了保留生态资源，大南森林公园也保留了营区旧有建筑，不仅成为人文地景，部分厅舍也进行活化，改建成为8块厝民俗艺术村、儿童玩具图书馆、社会局食物银行和习食基地，以及周围多里的市民活动中心，打造人文教育场域，提供民众多元休闲娱乐空间。实际上呢，我们整个面积占定16.67公顷，里面还包含了5个里奇会所，然后那个文化局的8块厝，还有图书馆、玩具图书馆，然后还有社会局的那个习物食堂，或者等等等等的。那我们的园区已经正式开园了，真的非常的欢迎大家一起来我们的桃园，来我们的大南来玩。大南森林公园已全面开园，不过同步规划的地下停车场预计要在明年才会完成土地征收，2026年完工启用。游客目前可能要先停等到邻近的大中国小地下停车场。桃园市府欢迎大家前来公园享受都市中的森林分多金。记者林雨婷台北报道。接下来带您到基隆的海洋广场走走，周末有海洋咖啡与沙发区，吸引了不少市民与游客好奇的到现场来拍照打卡。画面上这个地方是基隆的海洋广场，时尚的咖啡品牌与观景沙发区在假日的傍晚试营运，吸引许多在地市民与来往的外地游客到此体验打卡拍照，就是可以让基隆再有不同的面貌。看基隆最近开很多新的店，所以我觉得说就是基隆的市容就是越来越好，而且应该可以让更多就是年轻的族群就是出来有一个点可以来就是享受或是来看看，这样很好。我是特看到社团有人 PO 特地来的，我坐公车来这的。从哪边坐公车？暖市区。对，我是当地人呢、啊，然后就带朋友来，是不错啦。可是我觉得很蛮少的，可以多几间。哦，港外地人来讲，还蛮漂亮。基隆港蛮漂亮。我们觉得尝试是蛮好的。然后应该说这3天试营下来是让我们非常有信心的。对，因为我觉得基隆的当地的居民其实好像都蛮奇，就是这个店好像带来一个新的东西。对，我觉得是这样，就是有超出我们的预期。比如说星期五的话，就是本地从台北就是回家的那个，就是本地人，基隆人。然后再来就是外地的话，这2天就是比较多外地人，比如说从刚刚有从淡水来的、啊，然后因为他们都会来这边寻找那个鲨鱼什么3D 的那个东西嘛。对，我记得基隆，因为我不是基隆人，所以有对，所以其实6日的话是外地人居多。那礼拜五晚上的话，6、7点很多散步的基隆人。对、Para 其实很简单啦，我们就是希望说，因为我们有跟那个艺术家朱成维合作，就是他是新锐艺术家，他的就是他，我们希望把他的微笑也带给大家。对，就是其实最就希望大家找回微笑，因为这几年疫情嘛，所以脱下口罩之后可以找回大家的微笑，所以他叫做海湾微笑咖啡。业者表示，在海洋广场试营运的结果超出他们预期，吸引许多民众点杯饮品或是抹茶双麒麟在此休憩。最舒服的时候大概就是5点过后，凉爽海风吹来，山海港景互相辉映，让人沉浸在基隆港湾的黄昏美景中。基隆市文化局今年夏天首度在海洋广场尝试推出海洋咖啡，也逐步落实市长谢国良希望增加在地消费的构想。市长谢国良也希望结合品牌来共同提升城市的质感，期盼将海洋广场打造成更具港湾特色、充满活力迷人的新地标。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全台唯一的游艇码头市集将从7月29号起，每个月的最后一个礼拜六在雅果游艇城开展。每个月都设定不同的主题，率先登场的是宠萌天堂。当天除了游走秀、宠物打卡墙，还有各种美食摊位，欢迎大家来参与。
可爱的毛小孩与主人一起走秀入场，就是要为7月29号在雅果游艇码头登场的萌宠大街活动预先宣传。雅果游艇集团自7月起，将于每个月最后一个星期六办理各种主题市集。这次率先登场的主题就定为雅果游艇大街萌宠天堂，热诚欢迎市民朋友一起来秀毛孩、吃美食、逛市集。透过开放这个免费的参观，我们雅果游艇大街市集，让更多的民众可以用很轻松的方式，可以来亲近海洋。同时呢，这个透过呢，在游艇大街上面呢，这个水上跟岸上的美景呢，可以让大家呢轻松的拥抱海洋。而且我们在当天呢也送出了最大奖，就是呢价值上万元的一个帆船的体验行程啊，包船的行程，希望让大家呢这个非常轻松的就可以亲近海洋，亲近游艇码头。那未来呢，雅果游艇大街市集呢，每一个月的最后一个礼拜六的下午3点到9点钟，全部都是开放，每一个月都有精彩的主题，欢迎呢一般民众呢都可以免费入场。来、啊、来。来哦，就是遛狗，就是会觉得很惬意啊。对啊，因为他平常其实也很少，就是可以到一些比较开阔然后又干净的地方。对啊，对啊。所以假日带狗来这里，顺便自己也可以在这里喝咖啡啊。雅果游艇码头是全台第一座宠物友善码头，设施包含宠物厕所、宠物拍照打卡点以及宠物友善餐厅等，以实际行动率先响应宠物友善。所以不管你是狗派、猫派还是兔兔派等各种毛孩的爸爸妈妈，相信一定可以在这享受到悠闲的毛孩亲子时光。记者张硕维台南报道。基隆田寮河两侧轮形树上有上千只的鹭科雏鸟栖息在树上，虽然是生物奇景，但是大量的排泄物造成了民众的困扰。市政府近期派员修剪行道树并移雏鸟巢，一块来关心。好像他们这种就是水生的脊椎动物啊，他们其实是以鱼食做他们的主食。小露丝在动保人员悉心照顾下让他们进食，最近就用动保所多了几只鹭科雏鸟。青稻树上到处都是鸟巢，导致一旁停车格的车辆、田寮河地面、扶手栏杆全都遭到鸟粪袭击，不仅车主不堪其扰，对于环境更是影响严重。政府最近派员前往修剪树木，移除鸟巢。看地上一堆，它白白白白，你就知道它，因为它已经习惯都栖息在这边了。所以说你说再怎么赶它，赶一阵子它过来，它过一阵还是会那个。鸟巢拆除之后，八只雏鸟被动保人员带回。不过因为夏季正值鹭科鸟类繁殖期，因此政府修剪移除鸟巢动作也引发了正反两极讨论。田寮河其实是在树形的结构和这个河畔的环境，它是适合鹭鸶科鸟类居住，所以他们就优先选择了这里。那此阶段是在其他适合的环境还没有到位之前，我觉得在现阶段如何的让这些鹭鸶科鸟类和市民、基隆市民能够共存共荣是重要的。那今天市府就贸然的出去把这个枝条做一些修整，其实是非常不明智的，因为我们其实可以等，只要在一个月或两个月，这些鹭鸶科的鸟类繁殖完之后，那他们到了成体，他们其实对于我们的野生动物照顾的成本也会大大的降低，那也会减少整个社会成本的投入。因为田寮河两侧哦，其实它的树枝这个树木的枝叶，长得还蛮繁盛的哈、哦。那有鉴于最近那个台风季节已经到了。那为了避免那个枝叶过于繁盛，那基于防台的需要哈，我们会针对那个树枝做树枝的一个修剪动作。当然，在修剪动作过程当中，大家也知道，我们田寮河两侧的白鹭是其实这鸟还蛮多的哈。那有鉴于我们保护动物的因素啊哈，我们在修剪的过程当中，我们有请动保所的所长还有我们的兽医哈，在现场进行介护。那对于有一些落巢的一些雏鸟哈，我们动保所会立即把它安置。像刚刚那些鸟只，可能是1到2周的个体，那可能还要再照顾个5到8周，
才能做，就是慢慢他们长大，那个野放训练跟后续就是找适合的地点野放的一个处理这样子。爱鸟人士认为，修剪树木应该等到八月雏鸟离巢再进行修剪，而市政府强调，这次树木修剪是以台风季来临前进行行道树修剪，工程员都是以维护鸟类栖息地安全之下进行防护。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台南市府斥资1.1亿，在嘉南大郡盐水溪排水段旁设立新的水上运动训练中心。除了是水域训练基地外，未来也将作为全国轻艇的训练基地。全白流线型建筑搭配水上浮动码头设置，这是台南市位在嘉南大镇盐水溪排水段旁的水上训练中心，日前正式揭牌启用。台南市长黄伟哲还亲自示范水上龙舟划桨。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的河道波澜不兴，并没有很强的大的水流，这正好是训练轻艇一个很必要需要的一个场域。不过它还是有这个淤积的问题，所以如何能够在这个地方接手维护之后，能够把这个淤积的问题做了比较一个根本性的解决，那是很重要的。未来也将持续优化，期许这里成为居民休憩的最佳场所。这座训练中心，台南市府斥资1.1亿，设有轻艇划船艇库、体能训练室等等，提供最专业的水上运动训练。我们原本是在上游的海淀国中段的加拿大，也是加拿大郡的海淀国中段那边训练。训练环境改变蛮多的是，这边艇库变大了，我们放船的空间有增大，然后下水的便利度也提高，可以直接搬船就直接往水里面过去。体育局表示，台南市体育赛事夺牌重点项目之一的轻艇，目前已在此地展开训练，将继续为台南培育更多选手，为台湾水上运动挹注新能量。那这边水上运动训练中心这边成立完了以后，除了我们选手训练以外，我们也可以这边做一些随意的教学，尤其是有一些学校的学生呢，愿意到这边来做一些感应随意的这样的一个活动，我们也希望有从那个休闲运动，除了竞技运动以外，全民运动的随意教学，我们也可以在这边来举行。安南水上运动训练中心鼓励 SUP、独木舟等各种水上运动来这里发展，目前由台南市土城高中进驻代管，日后将办理委外招商，提供市民安全优质的水上休闲活动场域。记者顺怀台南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在高雄三多商圈有一群热爱攀岩的青年一起开立了一间室内攀岩馆，创办人感谢青年局提供青创补助，让更多人认识攀岩馆。迎接暑假的到来，不少人会接触不同休闲娱乐，攀岩就是一项特别的运动。在高雄就有群青年因为热爱攀岩，所以聚集在一起。创办人之一的小雨也分享当初开室内攀岩馆的契机，希望让大家炎炎夏日可以边吹冷气边享受当蜘蛛人的快感。应该说一开始我是在台北就已经开始抱死，因为台北这项运动其实非常盛行，就是每个行政区都有一间，然后后来我来高雄之后，就有发现，因为高雄的攀岩馆其实还蛮少的，然后在攀岩的过程就认识现在目前的股东，那我们就一起聊天说，怎样让高雄的抱石环境更好，所以促成我们这次开店的契机这样子。攀岩馆创办人 Alice 提到，攀岩分为上攀与抱石，目前攀岩馆经营项目以抱石为主，对于初学者来说比较好上手，也相对较安全。抱石它就是它的攀爬高度没有这么高，它不会超过5米，那下面就是一块软垫做保护，那它不会需要绳索或者是吊带，或也不需要另外一位帮你做确保这样。那它的跟上攀不一样的地方是，上攀它就是攀爬高度比较高，它需要穿吊带绑绳索，然后会有一位下面在有一位下面的确保者帮你做安全上的确保这样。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攀岩运动除了需要穿着合适的攀岩鞋之外，也能够使用止滑粉，避免流手汗影响攀岩的进行。这是粉袋，它主要是装止滑粉用的，是因为大部分人就是会流手汗，那流手汗的话，在你在攀爬过程中会非常的滑，很危险，然后通常是需要止滑粉是协助你，然后抹的时候呢，基本上就是整只手掌到指腹都需要上一点粉，对，
然后如果太多的话是可以把它拍掉的，它可以帮助你在暴食中过程是比较不容易滑掉，会比较安全一点。Alice 也与我们分享，攀岩除了可以锻炼全身肌肉，还能训练脑部思考能力。其实是全身性的运动，它不单是上肢的力量，其实你的脚啊、你的核心都要去帮助你去做运动这样。那墙面上其实有很多不同的路线，那路线就是指说你需要做出特定的动作才有办法去完成，所以在爬路线的过程中，思考也是很重要的一个环节。攀岩馆因为很少过路客，创办人小雨提到，感谢青年局的清创补助，促使他们在行销推广上能让更多人认识攀岩馆。协助主要是帮助我们在网络上的行销，因为我们暴食馆基本上很少会有过路客，就是经过看到暴食馆会想要进来，大部分还是需要透过网络看到有人在爬，或是看到广告说我们有暴食馆在三多商圈这边，就是比较透过网络行销，大家才看得到暴食馆。所以这是青年局的补助，对我们来说很有帮助。攀岩设施还有暴食的设施适合各种等级的玩家去，那即使你完全没有经验的也可以去，那适合暑假期间亲子同乐，所以青年局特别选了这个厂商推广给大家。炎炎夏日的暑假还不知道要去哪里休闲娱乐吗？不妨来到攀岩馆，吹着冷气，体验当蜘蛛人攀爬的乐趣。记者潘志光、何文瑜高雄报道。为了要强化水上救溺的技能，桃园市政府消防局第一大队在夜鹭生态皮塘举办水域装备器材训练，培训新进消防人员熟悉各式装备和救溺步骤，成为即战力。一群新进的消防人员仔细聆听教官介绍船艇知识，为接下来轮到自己上场开船救人做好准备。疫情解封加上暑假到来，现在正是玩水旺季，但同时也是溺水高峰期。为了强化水上救溺技能，桃园市府消防局第一大队在日前来到夜鹭生态皮塘举办水域装备器材训练，培训新进消防人员熟悉各式水域抢救装备以及救溺步骤。教官也说明了课程内容，主要是训练大家从基础的船艇的认识跟船外机的认识，到船外机的组装，跟一些水上的直线加速回转、紧急接近救援跟所谓的包式绕行离岸跟靠岸的方法。那因为我们一大的水域算很多，那我们桃园市政府也是所谓的百皮之乡，所以我们很多水域都需要我们利用船外机的技术，包括我们现在后方有介绍一些抛绳带跟抛绳枪的做法，让我们水域的安全会更加的精进。那大部分这个是以上今天的训练跟介绍，谢谢。在前辈与教官的带领下，当天受训的学员们努力跟上进度，认识各式装备，熟悉举帆、抛绳枪和橡皮艇的操作，并轮流演练如何从水中救援溺水者。他们也分享了上课心得，认为有许多细节都需要从实作中才能学习到并精熟。他们也期许自己能早日跟上前辈们的脚步，成为即战力。那经过这次的训练，让我对于水域救援的一些系统啊、装备、器材有更加的熟悉，还有了解，那就是希望就是真的需要运用到的时候，可以就是及时发挥出来，然后去拯救需要的民众这样子。其实没有实际操作，真的不知道它到底有多难操作，控制方向还有那个油门的那些转速其实都很重要。对，还有一些救援方面要怎么拉人，教官还要教一些就是在救溺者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拉会比较省力。那在拉的时候，刚刚是拉比较相对于自己体型比较大的人溺者的时候是还是可行的，那因为刚下单位所以很多事情都还在摸索中，那教官啊或学长还有长官都很照顾我们，就是会教我们就办蛮多训练的，所以我们新人刚下的时候都可以很快就可以熟悉。当天训练也吸引了不少民众围观，消防第一大队大队长也向民众宣导防溺注意事项，务必要慎选戏水地点，出意外也不要贸然下水救人，并且赶快通报119，才能保障自己与他人的安全。民众要戏水的话，要选择安全有合格救水人员的地方来戏水。那如果在这个野外或是溪边池塘，我看到
不幸有民众有溺水的情形的话，千万不要贸然下水去救人。那我们可以用岸边的哦，例如说可能会有救生圈或绳索或竹竿哦，来哦这个尽量避免来下水救援，利用这些工具我们来救援哦溺水的民众，那赶快拨打119向我们消防局来求救。每年五到九月的防汛期间，各分区消防队都会加强巡逻和准备，举办防溺宣导跟小区内水域演练，也借此机会培训新进人员，才能在意外发生时有更多生力军能投入抢救的行列，协助挽回宝贵生命。记者刘雨婷台报道。台南市为了要防止登革热疫情扩散，防疫中心的人员进行个案居住地内外化学防治，同时也针对附近的住户进行健康及加强各场域的稽查，希望有效降低疫情扩散。为防治登革热，市府防治中心只要发现确诊的病例，就马上进行加护化学喷药防治。截至目前为止，总共进行125场，动用7000人次。另外，在滋生源与积水容器清除也超过30000人次以上。为了对抗登革热，市府也将加强各场域的稽查。我们总共滋清的家户呢是95000户哦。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也特别关注哦，在民众常常去的地方，最多的是什么地方？哦，市场呢？哦，所以我们也针对哦东区、仁德哈，我们市区的几个大的市场，总共有17个市场，我们都有去跟市场的管理委员会去做定期的知青这个裁剪，那也去做宣导列管，这个是我们一个很重要的重点。那当然还有一个很让我们比较头痛的地方，就是那个工地了，建筑中的这个工地呢，因为没有完工，所以会有一些堆置一些的板模啦，这个建材啦，还有一些的废弃物，那再加上一点点积水，很容易就会有这个病媒蚊滋生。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也查到相当多的工地都有阳性的病媒蚊，也发现到了相当多的这个病人，我们的确诊的个案呢是因为在工地工作。除了滋生源清查与化学防治，另外在稽查方面，虽然疾管署副署长罗义军建议市府能够加强开罚，对此卫生局表示一切依照采罚的程序，只要有详细证据，卫生局一定会开举发单，就视同采罚，希望唤起民众的警觉与注意。开罚，我们对于登革热是依照传染病防治法的，那环保局的部分会依照废弃物清理法，那如果违反相关的规定，有疫情的期间的话是会处罚的。那卫生局的话是3000到15000，这个其实蛮重的了。那这个采罚有相关的一个程序，包含了你必须要有很详细的举证的照片啊，人事时地物这些要很清楚。然后第二个呢，要有给当事人说明的机会。那当然我们碰到很多这个采罚的案件呢，这个刚好没有人在家，或者是有一些建筑物呢，或者是场所，它的产权呢本身归属也是有一些争议的，那这些我们都要厘清之后才会完成这个采罚书，但是基本上我们都会先做成这个举发单，那这个举发单就视同是采罚。另外，针对国外目前有研发登革热疫苗而且进行小规模的试用，卫生局长苏士斌表示，因为登革热有不同的血清型，不同型有更严重的反应，这是目前对疫苗的疑虑，但如果安全有效，他相信卫福部也将乐观其成，希望以后能够免除登革热危害。记者林根台南报道。接下来是美食哦，要带你来看高雄桥头的一间豆花店，推出了豆花制品及豆浆锅烧意面。老板坚持传统的口味，在豆花上淋上纯手工炒制的厚醇焦糖绵密红豆，将古早味豆花点缀出丰富的层次。高雄桥头糖厂附近的桥南路上，一间豆花店伫立在路边。老板的外公是屏东潮州小有名气的豆腐店老板，因此遵循古早磨豆做豆腐的技艺，做出来的豆花清爽又绵密。外公他是做豆腐，也是在当地也是算小有名气，因为有些他就是豆浆，然后粉下去，他就开始慢慢凝结了。那我们是从黄豆、净豆子开始，然后
磨豆浆。那因为磨豆浆磨好它是生浆，必须要把它煮滚煮透了以后，那再用一些配方把它冲下去，它才会慢慢凝结变成豆花浆。将豆花搭配出新的花样，这一大碗刨冰上，除了细致的豆花以外，还有各式各样的配料。纯手工炒出香气的醇厚焦糖和扎实绵密的手作布丁，带出层次分明的古早味色彩。这碗冰的主角豆花，我那豆花就是我们从小吃到大的，我那豆花就是属于比较传统口味的。我那加上两种配料，粉圆跟红豆，都是属于比较传统的口味。那最后再淋上这碗冰的灵魂，就是日式焦糖。那再来跟大家介绍这个手作焦糖布丁，那搭配手作焦糖一起吃下去，我那在口中那个香味是非常棒。我那这个布丁深受小朋友跟女孩子的喜爱。除了豆花，这碗讲究的豆浆锅烧意面也是人气品项。汤头加入蔬菜、水果、鸡骨，再使用豆浆慢慢熬煮六个小时以上，既清爽甘甜，也能品尝出豆香。最后再加上自制豆皮和吸饱了汤汁的面条，收获许多饕客的心。它是偏比较清爽，口味没有那么重，那跟豆浆搭配在一起，才不会抢了豆浆的味道。面里面的配料就是有肉片、鸡蛋，然后虾子，然后再来比较特别的就是豆腐。锅烧系列我们还有提供其他的，比方说冬粉啊，还有鸡丝面啊，还有乌龙面。一碗刨冰，一碗锅烧意面，包含了店家在研发上的用心。这里的料理从咸到甜，没有无聊单一的口味，而是层层堆叠出的古早风貌。下次到桥头，不妨来一碗豆花刨冰或热腾腾的锅烧意面，享受难得的悠闲时光。记者吴家伟、李凡飞，高雄报道。同样也是美食哦，要带你来看来自汕头的沙茶与发迹自印度的咖喱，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后登陆基隆，在中山区刘龙头蹦出了新火花，一块来看看在地的美食回忆。来到中山区刘龙头一带，传统美食沙茶咖喱店就站满一排。先来这一家很会炒海鲜的沙茶咖喱店。沙茶咖喱，还有太宰粉。我们这个沙茶咖喱，尤其咖喱的味道特别香浓。点好食材，看老板依序放上满满的太白粉、咖喱粉、沙茶，再加上自制不外传的调味料，入锅爆炒，顿时香味四溢，令人食指大动。再次感觉就这家就味道很浓郁。那如果是敢想吃辣的人哦，他再加辣椒就很棒。沙茶牛肉吃起来很浓郁，沙茶的味道非常浓郁，然后入口即化，非常棒。再走几步也是沙茶咖喱店，穿烫过的乌龙面软而不烂，吸饱沙茶与咖喱融合的橙黄色泽与芥蓝菜，在满盘香辣浓郁的味道中达成平衡。店内还推出无菜单料理，依季节变换。最让老顾客津津乐道的是，买沙茶咖喱就送地瓜。听讲恁这还有食这个有上安吉呢？对，海产的足济，咖喱牛肉、臭臭都有。这里的美食，这一家是我生活58年来常光顾的炒面。我有朋友来访时，一定叫我带他们到这边来吃。它咖喱味道很浓郁，然后有微微的辣，很好吃。这就是记忆中阿嬷炒它咖喱的味道。用三鲜呢，用这个咖喱来炒呢，那个味道呢，非常特别，充满了那个南洋的风味。卖着沙茶咖喱的店各有风味，代表生活与日常的沙茶与咖喱是在地人的情感记忆。跟着中山乐林的爷爷奶奶走读踏查，了解当地的历史文化。牛肉面，然后明是晚上，这里有两个字，老牛，这是晚上才有开的。原来它有这么多小朋友所不知道的故事，然后也让我们老人家可以去回想到他曾经的辉煌，然后介绍给我们的下一辈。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唤醒老人家的回忆，然后也是呢给我们的小朋友一个原来呢我们的长辈是生活在这样的环境里面。我希望这道料理可以唤醒大家小时候的记忆。还有在地人的好滋味米粉汤，听说老板娘顶着一头酷炫的头发，当地人都笑着说不知道是看老板娘还是看米粉呢。像我们这时段来的时候，
看不到老板娘，她的特殊造型看不到。美食故事串起一代又一代的情感，吃尽多元文化的韵味，看基隆发展的缩影，同时感受港口人生的转折与未来展望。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树林区彭新里里长今年获得社福单位提名，获选今年的新北市特优里长。平时他肩负起关怀里内独居老人的工作，定时联系确认起居状况，还替经济困难者送餐，在里长生涯中第三度荣获此项殊荣。树林区彭新里目前共有五名长者，因种种家庭变故长时间处于独居状态。彭新里里长赖文义肩负起关心他们起居状况的任务。赖文义表示，通常高龄长者常见的两大需求就是健康以及经济上的协助，平时都会透过电话联系关心这几位长者的起居状态，如果有经济上的困难，也会协助社福单位负责送餐到府以及通报就医。因此今年获得社福单位提名，获得今年度的新北市特优里长。最初的获奖呢，就是以里内服务单位哈，独居老人，还有他的吃的方面，还有所谓看病的方面，由我们里长，到府上去跟他做安置，然后呢，再把他没办法的时候呢，送医，然后跟三阴社福，那么接洽，那么就把这个独居老人送到医院，然后医院的社工给我们社会局，后来就安置到安养机构。这样，平时与赖文仪一同关怀独居长者的邻长陈玉昭谈及其中一名独居长者时表示，由于子女因各种变故多半不在身旁，加上该名长者有精神方面的疾病，与街坊邻居的互动也不多，因此他必须帮忙留意他们的饮食以及用药的状况。由于没有经济收入来源，也透过里长向公所申请相关的社福津贴，才能够帮助该名长者继续维持生活。他因为他也是当初是小孩子发生事情的时候，是也有通报给那个慈济，所以说他也是慈济的长期关怀户。那我们平常就是因为是楼上楼下嘛，那有些他加上他有一些精神方面的疾病，所以说就会跟他注意一些他的生活问题，还有就是说他的就医，因为就医。就是由大部分都是由慈济的一些师兄师姐，就是载他回去就医，然后我会注意到他的那个。赖文义是目前树林区最资深的里长之一，24年的里长生涯经历过台北县与新北市的多位首长，今年度以关怀高风险长者第三度获得特优奖。在高龄社会化的浪潮来袭之下，他承担的第一线防事工作将是社会安全中不可或缺的重要环节。记者李根基新北采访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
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